我的故事，你的心情，一起哭或笑，一同蹦蹦又跳跳。光阴的故事，让我们一起挥毫。欢迎收听你们的 Angel 陆燕琪时间。亲爱的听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陆燕琪，感谢收听 AN1050 德州中文台光阴的故事。今天和听众朋友分享网络文章的题目是《垃圾人的定律》。故事是这样的说，一对情侣在餐厅吃晚饭，漂亮的女友被隔壁桌的醉汉吹口哨，男友说，反正吃完饭了，我们就走吧。女友说，你怎么这么孬啊，是不是男人啊？男友说，犯不上跟流氓较劲吧。女友气急了，骂完自己的男友又过去骂那个醉汉，结果醉汉过来打男友，男友被捅了三刀，在医院抢救无效死了。男友临死前问了女友一句话，我现在算是男人了吗？如果你的女朋友被醉汉吹口哨，你会怎么做呢？一位朋友在正确的车道上行驶，突然间一辆黑色轿车从停车位开出，正好挡在前面，朋友立即踩了刹车，两车之间的距离就只差个几公分。这辆车的司机凶狠地甩头，并且朝着我们大喊大叫的。我朋友只是微笑对那家伙挥挥手，我朋友表现得非常的友善。于是我问他，你刚才为什么那么做呢？那家伙差点毁了你的车，还有可能伤害到我们呢。我的朋友解释说，许多人就像垃圾人，他们到处跑来跑去，身上充满了负面垃圾，沮丧、愤怒、嫉妒、算计、仇恨、傲慢与偏见，贪心又不知足，抱怨、比较，见不得人好，愚昧、无知、烦恼、报复和失望。随着心中的垃圾堆积着又堆积着，他们最终需要找到个地方丢掉。有时候我们刚好碰上了，垃圾就往我们身上倒，所以我们不需要介意，只要微笑挥挥手远离他们，然后继续走我们自己的路就行了。千万不要将他们的负面垃圾接收再扩散给我们的家人、朋友、同事和其他的路人。这里的底线是快乐，成功的人绝对不让垃圾人接管和影响自己的生活当中的任何一天。亲爱的听众朋友，听说过垃圾人定律吗？今天和听众朋友分享垃圾人定律是否带给大家不一样的启发呢？其实我们的人生太短暂了，绝对不要浪费心思和精力在这些事上。生活中遇到这样的人，一笑而过是最好的境界，所以不要和垃圾人一般见识。我们要传播一些积极正面的信息，让世间多一点爱，就可能照亮无数人的命运。人生应该把精彩留给对的人，别跟不讲理的人讲理。多练习，常常转念，生命将会更加的美好的。感谢收听，我是你们的 Angel 陆燕琪，祝福德州中文台的听众朋友2022年健康一整年。